欢迎收看26岁东京打工人的一天生活记录。去公司的日子一般7点半起床，洗漱一下后就出门了。这是今天的 OOTD， 大衣配上了一条牛仔裤。电车早高峰，我这条线还好，仍不至于被挤到腾空的地步。9点准时到公司，开始摸鱼。哦，不是，是上班。早饭就是一个便利店买的面包，咖啡公司有免费提供，还不错。昨天刚健完身，身上的肌肉还是酸痛的。日本这个碳水大国，平时又不太吃得到蛋白质，所以早饭的时候我还会多冲一包蛋白粉。配合健身呢，我还会吃复合维生素，早晚各2粒。我吃的这个呢叫做 Pita Power， 日价超级火，可以补充玛咖、锌和多种维生素，不仅是健身时候，平时也会吃。我也是被油管健身博主种草的。玛咖这东西啊，总之对男性很友好，你们可以去了解一下。回回邮件，谢谢代码。上午的时间很快就过去了，我们午休是从12点开始的。今天来试一下公司旁边这家鸡肉定食，点了一份照烧鸡定食。事实证明，这种居酒屋做的菜啊，味道真的一般，鸡肉和饭都很硬，很难下咽。就这还要1500日元，有时候赚钱也挺容易的。没吃饱就买了个饭团，回到工位，吃完继续上班。不知道大家平时会不会睡午觉？我感觉全世界只有中国人会睡午觉，周围的同事没一个会睡的，我也就不好意思打盹了。窗外天黑了，我也就下班了。马上就要回国放假了嘛，朋友托我买了台新手机，今天去取。虽然现在汇率低，但日本手机无法关掉拍照声音的这个设定，实在是让人无法接受。还试了一下新的 AirPods， 但是现在用的一直没坏，就找不到理由换新的。有一家一直很想去的汉堡店，开在酒吧里面，今天顺路，晚饭就在这边解决吧。这个绿绿的是炸过的羽衣甘蓝，特别脆，里面还放了很厚的一层芝士和溏心蛋，一口下去，超满足，真的很美味。好了，吃饱喝足就准备回家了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